欢喜学台语，真福气！阿嬷今日过来要来讲32篇主题，甲雪门坡斗阵佚佗。雪门坡洗面洗尻川，起高坡阮洗喙，洗面洗喙洗尻川。阮的面巾是粉球，阮是可爱的鱼仔。咕噜咕噜，咕噜起泡，爱食草莓粉球，数一个，阮欢喜逍遥。雪门坡是会飞的彩虹，洗身躯是爱清气的囡仔，逐工的代志。雪门坡，雪门坡，阮要甲你斗阵佚佗，阮是雪门坡。泡泡的鱼仔，阮是胖胖的雪门坡。浸一个就起泡，破起啊，爱轻轻的闻。浸两个闻出去，真济真济好耍的雪门坡。阮闻，直直闻，搁直直闻，雪门坡足芳的，天顶落落来芳芳。阮伫面桶新葡萄，阮是起泡的鱼仔，上爱洗身躯，芳芳起泡，洗红仔宝贝，浸一个阮爱的布荷，阮的身躯拢是仙。阿嬷讲，阮臭毛毛，乌仙仙，阮嘛无爱安尼。阿母甲我洗芳芳，芳芳的雪门坡，分家规。阿爸甲阮斗阵洗芳芳，阮是雪门坡彩青，嘛是雪门坡的大鱼仔。阮的阿爸较像，伊是无穿衫，拍骹唱的大恐龙。讲到这，再会，努力，下次再相会。